所谓民以食为天，对于爱吃爱享受生活的人而言，吃不仅仅是为了果腹，更多是一种味觉的享受。如果食之无味，吃什么都味如嚼蜡，那未免就有点遗憾了。然而这却是一些老年人的常态，常常会觉得自己吃什么都不香，然后觉得十分沮丧。那么老年人吃什么都不香怎么办？为什么老年人吃饭不香？老年人吃饭不香的原因比较复杂，但总的来说，和年龄增长导致的各方面功能退化有着直接关系。不少老年人都会出现牙痛、牙齿缺损等的问题，导致咀嚼能力降低，这本来就会在一定程度上影响对食物味道的感受能力。此外，咀嚼能力降低，加上消化功能也在衰退，会导致老年人出现食物和营养摄入不足的情况。如果老年人缺锌，往往会出现食欲下降、味觉、嗅觉降低等的情况，自然就会吃什么都觉得没味道了。除此以外，缺锌还可引起老年人出现其他一些免疫功能的障碍。一般来说，如果老年人怀疑自己是因为缺锌导致吃什么都不香，可以到医院进行验血，检测血锌含量。老年人吃饭不香怎么办？这些食物可以补锌。如果老年人发现自己吃饭没味道，而且没什么食欲，这时候切记加大油盐等调味料的分量。这些重口味的食物虽然能在一定程度上刺激味觉，但超标的油和盐对老年人身体绝对是有害而无利的。摄入食用油过多可加大老年人患心脑血管病的风险，而吃得太咸对血压也会造成一定的挑战。中山大学孙逸仙纪念医院临床营养科何凤仪医师建议，如果老年人怀疑自己因为缺锌导致吃什么都不香，不妨在日常饮食上注意多吃富含锌的食物。富含锌的食物最常见的就是各类海产品，海水鱼和各种贝类产品都富含锌，每100克食补生蚝的锌含量高达71.2毫克，海蛎肉含47毫克，牡蛎、贝类也含10毫克左右。此外，牛肉、瘦猪肉、瘦羊肉等食物也含有一定的锌，每100克约含锌4毫克左右。至于动物内脏，虽然含锌量也多，但由于胆固醇高，不适合老年人经常食用。在植物性食物方面，土豆、面粉等也含少量的锌，其余蔬果含锌量则较少，不建议作为补充锌的来源。